煮3个数一起搓，变成黄色，1分钟就到了。这条鱼吃完之前能不能让它变黄？3、2、1，谢谢你们，搓一搓。动动腰，你在。1000万。谢谢大家帮我搓一下，别说了。吓死我了，黄了，快点。喝点。这是尿食，宝宝。辛苦雨天了，宝宝。累死我的指头了。有没有？算一下。有没有累到舌头的？60还熬夜，60还要熬夜。为什么要挡？抖音不让大口吃，知道吗？这个是双柚，还在点。才艺，好的，宝宝，给大家擦个边哈。祝每位直播间11万人，每位进到我直播间的兄弟姐妹们，2020年一帆风顺，2龙戏珠，3羊开泰，4季发财，5福临门，6六大顺，7星高照，8方来财，持久能干，10全10美。谢谢各位公主，谢谢各位王子，擦了个边啊，谢谢你们。老干净了。再来一条，22万，还差一点点哈，我们一起搓一下，谢谢你们。喝的是2号链接，对，这个边没擦干净。来，一口吃完，我们一起点到30万，行不行？3、2、1，一人戳10下就行了。谢谢公主王子们。这鱼是甜口吗？香辣口味。香辣的。一口吃完。吃，现在好多人模仿你吃鱼。吃完之前能不能到30万？不看。可以。觉得主播努力的可以点下关注。我本身是卖鱼的，所以我比较会吃鱼。这个鱼也是我自己做的，有刺。你们不要学我，好不好？感谢大家的支持哈！不讨厌的可以点下关注，每天都来看。我喝的是双柚，我喝了2年多，播了1年多了，每天都喝。今天加班。每天都播，每天睡5个小时啊，5个小时啊，一天吃60条左右。鱼没有链接，这个鱼是我自己做的，宝宝。我喝的双柚喝了2年多了，然后卖了1年多，直播的话每天都播，一天喝6条。你们不要学我，因为我每天吃的多，我从现在吃到凌晨5点多啊，只要是正常一天3顿饭都可以喝它。每天喝一次，一次喝1包。我现在卖的是升级款的，里面多加了血橙、百香果和奇亚籽，1盒5条，1盒30，2盒60，3盒90。今天下单付款成功不要，39块9到手是4盒，
就可以享受到升级款的